终于可以上飞机喽。量体温合乎标准，顺利搭上第二批湖北类包机返台。晚上8点03分从上海机场起飞，所有人穿着黄色防护衣、口罩，还有防护面罩。还有阿北可能太过兴奋，把防护衣给穿反了。经过1个多小时航程，晚间9点21分返抵国门，民众兴奋拍下这一幕。台湾防疫团队早就在停机坪等着他们。把人吓死的是武汉肺炎，台湾才不得不拉高层级。机上有1名梦行通缉犯，不愿意待在武汉，也决定搭上类包机返台。这一班包机由华航CI504直飞，231人，13台游览车前往新竹2地检疫所。有呼吸道症状的都必须后送医院。这一回出现1名成人，还有1名小孩都有咳嗽症状，小孩在家长陪同下也一起入院进行检查。每一间房门前都放置小茶几，工作人员方便交付东西给检疫者。新竹检疫所内部画面首度曝光，各自独立卫浴、电视、电器一应俱全。因为磐10号确诊连环爆，检疫需求面临满房，备而不用的新竹2处检疫所投入阵线。包机返台，台湾大阵仗，积极防堵武汉肺炎，就是不希望跟着台湾人脚步落地，肆虐国土。但新闻张玉杰桃园纵导。